你等会儿，你，他说不是，就一定不是。你知道这些年过得好吗？过得好吗？你们，你想让我怎么回答？我很好，谢谢你。还是抱歉，您是哪位？难道我每天就应该像个傻瓜一样，除了等你，什么都不做，什么都不想，是吗？你不内疚吗？能让我们单独聊会儿吗？说不认识宋茶茶的吗？没想到，上次开始你就说蓝天蓝天，难不成你们认识？我问你是不是跟那个混蛋在一块呢？蓝天，宋茶茶，你认识吗？你真的是那个蓝天？蓝天就是要跟我结婚的人，但是他没有出现。哦，原来你们之间还真的有故事。你去了美国之后就断了联系，我还懊恼一定是我自己做的不够好，没能陪在你的身边而感到内疚，我每天都很难过，我能想到的只有等。可你呢？我没有让你等我。你说什么？我是变心了，对你的感情变了而已。所以你在婚礼上上演誓约是吗？你直接告诉我你变心了，怕我赖着你不走是吗？你说什么？婚礼？我看没必要再说什么。我问你话呢，什么婚礼？你是真不知道还是装不知道？在演戏吗？不是你让你爸为我们准备的婚礼吗？说我们约定结婚的承诺不变，马上跟我结婚。听我爸的一面之词你就去了？你是傻吗？我这个当事人什么都没说，婚什么礼啊？因为你说过，不管那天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你一定都会出现。因为就算是那么荒唐，我也想见你一面。才发现更加像你，反正结局也不会变。因为你变心了。从不轻易又发脾气，伤口愈合却不由自己。无论如何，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都会结婚的。那如果在那之前分手了呢？就算你变了，我永远都不会变。你就是个彻头彻尾的懦夫。我是变心了，对你的感情变了而已。我这个当事人什么都没说，婚什么礼啊？因为你说过。不管那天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你一定都会出现。因为就算是那么荒唐，
我也想见你。在干嘛？怎么还杵着？再帅的人也经不住你这么灵。进去吧。别管我。要是感冒了，你猜最后那个最累的人会是谁啊？我让你别管我。你要去哪儿啊？蓝天，给我一张去北京的机票，十三。